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我叫芳芳，结婚15年了，有一儿一女两个孩子。前几天不是母亲节吗？我们决定带婆婆出去好好吃一顿，想想也不经常出去吃饭，于是我选了一家挺贵的餐厅。我们一家四口再加上婆婆，我订了一个小包厢。我们刚到饭店不久，老公的小舅小舅妈就带着两个儿子，两家人进了包厢。乌泱泱一大串人，包厢里根本挤不下。小飞，你怎么订了这么小一个包厢？我们家就有7口人，再加上你们家的5个，你得订个大包厢啊。小舅一看见我们就说了，老公没办法，老公只能去前台问问有没有大包厢，换个地方。幸好有个订了大包厢的人，因为临时有事不能来了，所以哪怕节假日我们也换到了大包厢。一行人坐了下来，服务员拿着菜单让他们点菜。小舅家大儿子的孩子才5岁，在包厢里跑来跑去，表弟表弟媳也不管。我怕孩子摔倒，就蹲下来对他，不要跑来跑去，等会儿摔倒就不好了。本来是好心，没想到大表弟媳却不高兴了，说道，我们来了，表嫂是不是不高兴，借着我儿子说我们啊？怎么会，不会的，大家都是一家人，你们来热闹一些。婆婆忙着打圆场，姐，你就是太好说话了，你是婆婆是妈妈，儿子儿媳妇就该听你的。小舅舅一脸不屑地说。看着小舅那张脸，我就觉得有些烦。婆婆是家里的老大，下面两个弟弟一个妹妹。婆婆的父亲在婆婆16岁时就去世了，下面几个弟妹都还小，婆婆母亲没有再婚，一个人在婆婆的帮助下把孩子拉扯长大。大概是操劳过度，婆婆的母亲没到50岁就突发脑梗去世，那时家里只有婆婆结婚了，长姐为母，父母不在了，婆婆承担起了父母的责任。公公是好好先生，脾气很好，也听婆婆的话，她觉得婆婆很贤惠，对她父母也好，对于婆婆补贴一下娘家的兄弟姐妹没有多大意见，只要不出格就行。婆婆的大弟，我们的大舅很优秀，考上了大学，大学毕业后没有回老家工作，而是在读大学的大城市找了工作，凭自己的努力在大城市娶了媳妇安了家。大舅也感恩婆婆的付出，每次回老家都会给公婆带礼物。我和老公结婚时，大舅也包了个大红包，再回来时我们一家也都有礼物，在公公面前给婆婆充足的场面。婆婆的妹妹也不错，中专师范毕业，当了小学教师，小姨嫁的人也是老师，大学老师，对小姨很好，跟小姨感情也不错。小姨是从婆婆家出嫁的，也把婆婆家当成自己的娘家，对公婆都很尊重，对我和老公也很爱护。小舅是婆婆最小的弟弟，也是4个兄弟姐妹中最小的。婆婆父亲去世的时候，小舅才7岁。婆婆一直觉得小舅这么小就没了父亲，20不到又没了母亲，很可怜，就一直很疼小舅，对小舅是各种的无底线。婆婆学习成绩不错，但因为父亲不在，所以没有继续上学，很早就参加了工作。大舅和小姨学习也不错，小姨是可以考上大学的，但为了减轻婆婆的负担，所以读了中专。大舅大学毕业，可小舅完全没有像哥哥姐姐一样有好的学习天赋。小舅初中毕业，高中没有考上，婆婆觉得他年纪还小，怕他太早进入社会学坏，花了钱托了关系，让他去读了技校，想让他学一门手艺，以后也好找工作。小舅读的技校不在城里，在农村，要住校，他也不好好学习，经常跟学校里的一些调皮捣蛋的人偷鸡摸狗，有一次去偷番薯被农民抓住，还是婆婆去交了罚款才把小舅保出来。小舅技校毕业后，婆婆又让公公和小姨夫托关系给小舅找了一份工作，千叮咛万叮嘱让小舅好好做，可小舅经常3天打鱼2天晒网，时常会旷工，
扣工资她也不以为了，反正没钱她可以问婆婆。工作不努力，小舅谈恋爱可是一把好手，上了2年多班，不知道交了几个女朋友。在他22岁的时候翻车了，小舅谈了一个比他大3岁的同厂的同事，怀孕了。同事的妈妈很厉害，抓着小舅一定要让小舅负责，并且要求小舅有套房。哎，婆婆没办法，婆婆出了大头，大舅和小姨出了一部分，给小舅买了房子，办了婚礼。小舅结婚以后，天天带着小舅妈上婆婆家吃饭。小舅妈生了孩子以后，婆婆伺候坐的月子，孩子的衣服、尿布、奶粉也都是婆婆准备的，孩子基本是跟着婆婆长大的。小舅大儿子5岁的时候，小舅妈又不小心怀孕了，那时还在计划生育，小舅也不管，一意孤行的让小舅妈生下孩子，不但被罚的钱，小舅还被单位开除，可小舅不在乎。我和老公结婚的时候，公婆给我们买了一套房子，付了首付，我们自己还房贷。为了便于相互照顾，我们买的房子离婆婆的小区很近。刚结婚时，我发现婆婆对小舅各种无底线的帮扶，都觉得有些奇怪，感觉婆婆对我老公这个儿子都没有上心，但只要小舅提出的要求，婆婆基本上都会答应。很长一段时间，小舅、小舅妈一家都在婆婆家吃饭，小舅或者小舅妈忙，两个孩子都是婆婆带的。小舅失去工作后，开始了各式各样的创业，创业基金基本也是问婆婆要的。不过虽然刚开始小舅没赚到钱，不过后来还真被他赚到了一些钱，他还想扩大规模的。婆婆让他有钱先换房子，家里有两个儿子，儿子长大了，房子肯定不够住。小舅倒也听婆婆的话，换了一个大房子，也还好听了婆婆的话，有大房子，大儿媳妇也不嫌弃，大儿子顺利结了婚。我和老公结婚的时候，小舅包了我们2000红包。大表弟结婚的时候，不仅婆婆包了20000红包，婆婆还要我跟老公包2000红包。我们的婚房只有70来个平方米，21厅，我两个孩子，儿子12岁，女儿8岁。女儿原本跟我们一起住，年纪大了要有自己的房间。前年我们买了新的房子，就想把旧房子出租，婆婆却说，你们新家离我远，我们互相照顾起来不方便，你们小舅一大家子住一起，不如让小舅跟小舅妈住你们原来的房子，也可以让他们照顾好。想想婆婆说的也有道理，那时公公已经不在，婆婆一个人，我跟老公也不放心。婆婆除了对小舅无底线，做人是挺好的。我结婚10多年，和婆婆相处的还是挺好的。我的两个孩子都是婆婆带大的，我们买新房的时候，婆婆也出了一部分钱，既然婆婆提出来了，我跟老公也就答应了，这样我们有照顾不到的地方，小舅、小舅妈也可以弥补。我也没想收小舅、小舅妈的租金，可没想到小舅、小舅妈住进我们原来的老房子后，连每个月的水电费、燃气费都不交，依然要从我们的工资卡里扣。我曾经对婆婆说过这件事，婆婆却说，你小舅家条件不好，钱又不多，我们能帮就帮一把吧。婆婆都这么说了，我们做小辈的还能说什么呢？我们只能照办。去年年初，婆婆突然出钱把老房子装修了，让我跟老公觉得很奇怪。老公问了婆婆才知道，小舅家的小表弟谈了女朋友准备结婚，想把我们原来的老房子当成婚房。老公知道这件事后很生气，就对婆婆说，妈，你是想把这套房子给表弟吗？你要知道，我们虽然买了新房，但是我们也还有房贷在还，本来如果房子出租，我们还能抵一部分房贷，但你说要给小舅住，我也没有多大意见，因为小舅跟你住得近也可以照顾你，但浪漫表弟当新房是不是以后就不搬出去了？这房子该怎么算呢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小舅家现在困难，没有钱给你小表弟买婚房，暂时拿你们的房子过渡一下。我没想过把这房子给他们，这房子还是你们的，
你又何必斤斤计较呢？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对婆婆无底线的贴补小舅一家，老公有时也很恼火，但更多的是无可奈何。公公在世时管钱的是公公，但公公对婆婆手很松，哎，只要婆婆说，公公基本都会给婆婆，但也知道婆婆对小舅没有什么原则，所以钱一直掌握在自己手里。公公去世前，也许是怕我们对婆婆不好，把家里的存款都交到婆婆手里，虽然也不知道具体的数目，但我们知道公公原来理财挺好的，股票赚了不少，手里的现金应该不会很少。我们买新房的时候，婆婆给了30万，但从去年开始，婆婆时不时会问老公要钱。婆婆的退休工资虽然不多，但也有3000多元，她又有医疗保险，真去医院看病要报销的钱也都是我们出的，每个月的退休工资她自己用用是绰绰有余的，再说还有公公留给她的存款。可婆婆对老公说，公公只留给她30万，30万全部给我们买了房子，她每个月要吃保健品，所以3000块钱是不够的，因为这样才会问我们要钱。我们明明知道她的钱应该是贴补的小舅，但婆婆开口要钱了，我们也不能拒绝，毕竟婆婆也帮了我们不少。小表弟嘴巴很甜，每次都是大姑长大姑短的，经常说等他有钱了要养婆婆，婆婆很喜欢他，20多岁的人了，看见他还会给他零花钱。我跟老公都没有点菜，小舅小舅妈和小表弟夫妻俩点了16个热菜，8个凉菜，大家都吃完，还剩了不少，小舅妈也不嫌弃，叫服务员打了包，叫来服务员一结账，他们点了不少好，钱还真不少，2680元。老公就问小表弟，小浩，你不是说你对大姑好吗？今天母亲节，你请一顿怎么样？小表弟露出了惊讶的表情，老公挺大方，跟小舅一家出去，基本都是我们结账。大表哥没有小舅和小表哥那么豁得出去，连忙说，对，对，对，表哥说的对。大姑对我们一家很好，我们也应该请大姑吃饭，这顿我们付。为什么要我们付啊？是你大姑说请我们吃饭的。小舅妈脸色不好地说，小飞不要听你表哥乱说，他跟你开玩笑。婆婆你看小舅妈不高兴了，连忙打圆场。我原本以为老公就这样打住了，没想到老公居然说，这样吧，这一顿虽然我们人少你们人多，但 AA 制，2680元，虽然 AA 制，但我是哥哥，我吃亏一点，我付1680，你们两个人，每个人500元。说完，老公掏出手机，拿出2维码摆在了两个表弟面前，都这样聊，两个表弟不付也不好意思，只能每个人扫了老公500元。小舅一张脸都铁青了，也没等其他人，就快步走出了包厢。等小舅一家都走了，婆婆说了老公一顿。等婆婆说完，老公说，妈虽然说长姐如母，但是你没有见小舅的，我更没有欠小舅的，你做伏地魔不应该拖着我们也跟你一起做伏地魔，我没有义务也没有责任，养小舅更不要说养表弟他们一家人了。好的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